1月17日，2021年天津卫视德云社相声春晚在天津录制现场举办了媒体见面会。郭德纲携于谦、郭麒麟、栾云平、岳云鹏、孟鹤堂、周九良、秦霄贤出席。在见面会上，郭德纲带来了一个2米长的卷轴，对外正式宣布参与相声春晚录制的演员阵容。这可能是现在相声界比较齐全的一张名单了啊！各个年龄段的、各个身份的都有。有我们的老前辈泰山北斗，也我们这儿当红的相声的新生力量。你看新生力量这嘴张的啊，还是很可看的啊，很可看的。这是正式的对外官宣这次演出的名单。从阵容名单可以看出，德云社的演员足有58位，比去年参与相声春晚的演员多了1倍以上。这么强大的演员阵容，相信大家和小编一样期待值更高了。那么德云社成员将会带来怎样的一台晚会呢？听听他们怎么说。跟孙老师写了一个小段儿，看机器啊，跟孙老师写了一个小段儿啊，不长，10来分钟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是，表演的东西比较多啊，有唱歌的，有跳舞的，啊，算是全能选手了。还有，我们俩还写了一段相声，我们多才多艺，也多才多艺。对，会什么我们就演什么。他们俩就是互相鼓励，让大伙儿开心就行。想必大家已经看到郭麒麟了吧？这可是郭德纲和郭麒麟在相声春晚中父子同台，父子两人是否会一起演一个节目？两人又会擦出怎样的火花？想想都期待不已呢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天的媒体见面会上始终笑声不断，比如得知秦霄贤的标杆是自己时，岳云鹏竟然一脸的羞涩，而岳云鹏也坦言，随着云鹤九霄师弟们的逐步走红，自己也会有压力。您之前说岳云鹏是您的标杆，然后这事儿你们私下里有没有交流？哎，没有，这当面，哎呀，确实是标杆。对，想不想？现在有压力吗？他们追上来了。有。据悉，天津卫视除了在大年29晚间黄金档播出天津卫视德云社相声春晚之外，还筹备了3期晚会综艺《青春德云社》，将在正月初二到初四晚间播出。